这是 Echo 第二批的 CS 轴体 Echo CS 果冻轴系列，总共有6种轴体，其中海绵跟海星轴2个是定制轴体，而今天主要介绍的是常规的4种，分别是果冻白、果冻粉、果冻黑以及果冻蓝。它们是由 KTT 代工制作，相对于第一代的 CS 轴体，也就是抹茶绿啊、火焰红那系列的轴体，它的模具是有所更新的，轴体上面也增加了防尘壁，可以防尘，也可以让整体更稳定一些。相对于 TTC 的防尘壁来说，它的防尘壁会更有棱有角。我们从包装看起 ，Echo 的轴体包装上还算是非常精致的包装的外壳也十分坚固，上面的资讯也都是写得一目了然，整个开箱的仪式感满满内部的保护措施也算是得当，不得不说Echo 在包装上是真的有一手一次45颗轴体贩卖，对于大多数客制化玩家而言，大概2包90颗是比较适合的，涵盖了 TKL 以及大多数客制化玩家选择的 60% 至 80% 键盘。在台湾你可以去虾皮上的官方店购买 echogear.tw， 这间就是官方店咯，算是长期9折优惠大概300元内就可以购入一盒，下方还有专属折扣码可以做折扣算起来一颗大概是6、7元左右，那算是十分平价的轴体了。其中果冻白、果冻粉以及果冻黑都是线性轴，而果冻蓝是段落轴。3款线性轴的基本参数都是差不多的，除了颜色以外，它们唯一的差别就是按压克数的差距。果冻白是35克，属于中偏轻的按压克数，外壳颜色是不完全透明的粉白色的外壳。果冻粉是45克，是比较常规的线性轴，外壳颜色是呈现透明的粉色。果冻黑是50克，则属于比较重的线性轴，外壳颜色是有点像水彩稀释的那种黑的感觉。RGB 支持贴变灯两角灯等等就不赘述了。3款轴体的弹簧都是加长渐进式弹簧，弹簧大概 22mm， 在回弹上会比较跟手一点。顺带一提，上一批的复古白也是使用同种弹簧，原厂是有一点点长润的，一点点部分轴心有稍微润过，然后触点部分有一点润滑这样子。那弹簧部分基本上没有润，但弹簧音不是到很大啦。整体来说，出厂的润滑度还不差，应该是模具本身品质不差，但厂润不足，自己再润顺滑度会更好一些。然后部分轴体的弹簧音跟弹片音还是比较明显的啦，所以还是建议到手后自己再润一次。我是使用常规的杜邦105润弹簧，那1:1的205跟105润其他部分，轴心稳定度还是很不错的，相对于第一批的 CS 轴有很大的改善，不过整体品控稍微差了点，我有拿到几个按起来就是弹片杂音特别重，手感很奇怪。接下来听一下打字声音。要先说一下打字音受到很多方面影响，套件键帽、润滑技巧等等都有差异，所以打字音仅供参考。麦克风是使用 AM133， 测试键盘为 KBD67 Lite R3 单模版本，微星轴用 Primatics 22058润滑，只有空格键我有做 Holy Mod。键帽是 Echo 的粉白 ASA Low Profile。
再来说说果冻蓝，压力克数在40克左右，偏轻的压力克数，提前段落，段落感中等，那噪音程度中等，外壳呈现很好看的透明蓝，真的我觉得还不错看。一样有部分润轴，那一样是基本没有润弹簧，弹片音比较明显，建议在大小弹片中间点一点润滑。弹簧采用双段加长弹簧，跟手的同时也让段落感比较有层次，可以看到一开始轻压有一小段的段落，之后再用力压会有一个大段落。听一下打字音。总结，基本上我建议所有轴到手还是要自己再润一次啊。不润的状况其实并不差，就是特定几个轴的弹片音会特别重，但自己在润之后呢，顺滑度跟声音的表现我觉得都更加的优秀。我个人比较推荐果冻白轴，轻按压克数下它的表现很好，也因为克数轻，即使是场润，在3款线性轴中也是特别顺滑的。加长弹簧的回弹力度比较适中，不会太有劲。有些加长弹簧的回弹太重反而很不舒服，不过个人觉得不太适合用在大件，真的太轻太软了，而且很容易受到卫星轴的影响，整体按压上就没有那么舒服。相对的，我觉得果冻黑更适合大件位，而因为我是喜欢稍重一点的线性轴，所以果冻黑也是我蛮推荐的一款。我主力键盘中有一把是 Echo 的火焰红轴，我之后是打算全部换成果冻黑的。不过这个果冻轴3个线性轴基本上就是压力克数不同而已，所以3款的优缺点其实都差不多，看每个人喜欢的克数去做选择就好。
声音方面因为是外壳材质的问题，所以没调整的话声音会比较清脆一点。对于喜欢闷一点声音的人，或是追求木鱼声的人可能不太适合，或者是润滑就要多一点，搭配球帽类的键帽声音会比较扎实一些。果冻蓝我个人是没有到很喜欢啦，我对于轻压力克数的段落轴实在不太有兴趣。它使用的双段弹簧我觉得是比较特殊的地方，特别手感真的很特殊，但我并不太喜欢。它这双段弹簧加上提前段落加上克数轻，前2次段落基本上感觉不出差别，反而粘在了一起，让它刚按下去的时候会有一点虚虚的感觉，而且弹片声真的有点大，个别轴体特别明显，录音可能听不太出来啦。总之这次的轴体体验就到这了，白粉黑我觉得体验很不错，蓝轴可能就有点见仁见智了吧。在这个价位内可以说是 CP 值不错的一个系列，那推荐给喜欢客制化的你，那就这样了，啵。